乾隆皇帝也有冰箱贴，它就是壁屏。这东西造型特别巧妙，从正面看是个鼓鼓囊囊的漂亮花瓶，转到侧面一看，像被刀切掉一半似的。背面是平的，还留着孔，能挂在墙上，也能挂在轿子里，所以也叫轿屏。造型花样百出，葫芦、书卷、扇子、灵芝。乾隆皇帝出门路上闷得慌，就在轿子里挂上这个，插几枝时令的花花草草，简直就是一个移动的御花园。他还特别喜欢在壁屏上题自己的诗。北京故宫博物院收藏壁屏有830件，光带他诗的就有上百件。